爱美，我跟你讲，你才是老 Coco 啊！你的方法就是老啊！这个不是那个吗 ？Ice Bucket Challenge 啊，把这个这样子，好冷哎！我这个 Bucket Challenge 是新的，你要吃多少你就放多少。放什么？小鲜肉啊，在这。虾子哎！来，这样子哦。Bucket Challenge， 它这边 Challenge， 你要吃多少你就塞多少，塞满吃到饱。这个方法泰国虾哦，不错，你们看哦，绝对是小鲜肉，这样子就哦，哎，他们很有活力哎，爱美。还有软的。哦，吃到饱的话呢，一个人可以吃50只也没问题吧？50只，你吃50只也才600块而已。吃多少就600块。对，快点，Charlie。那难得来这里多吃一点哦。可以。哎，不错哦。看看这些超活泼的小鲜肉们，个个看起来都超肥美的。什么？只要600元就可以吃到饱，也太划算了吧！听老板说，原本经营快炒店，但因南投没有活虾吃到饱，所以有了新的想法，在南投夜市里也可以边吃边玩最流行的抓虾体验，想吃多少就动手自己抓，有趣的烧烤新玩法。观众朋友有机会也可以找朋友一起来玩新的冰桶挑战吧！好多虾子，烤泰国虾随便你烤到饱，很棒哎！现在等一下，还有这个，也可以给你们烤，生蚝哦，对，三点线，叫干贝，是帮你炒好的，料理好的。哦，还有这些，对，还有这些。满了。所以这个地方不只是我们就是抓的虾子而已哦，还有你们特别帮我们准备的其他的料理嘛？对，还有就是熟食快炒部分，就是现炒的。生蚝也是吃到饱？对，生蚝是吃到饱的。这单价太便宜的东西，有在赚钱吗？反正活力啊！虾米啊，这张桌子都要放不下啦！生蚝、干贝、螃蟹这些高级食材，居然还有提供热炒类熟食，随你夹随你点，通通吃到饱。老板真的是太佛心了！你说来南投怎么能错过这家呢？你们赶快吃吃看这些鲜肉们有多鲜吧！这个已经可以吃了，可以了吗？对，这个可以吃了。谢谢，干贝好的哦。有歌哎！看到了，分了。里面好软嫩哦，好吃，很 Q。这怎么烤的？刚刚好啊，怎么烤的？还要看到就是两面稍微有点焦焦的，这样是最刚好的。那我要吃的是这个生蚝，朋友们，你们看哦。它的汁在里面哦。哦，海洋，哦，现在吃这个。你团变好活泼哦。太平洋，真的好好吃哎！刚刚呢，我吃的时候会觉得。应该是品质稍微有点低一点的品质那种，没有哎，是不是觉得哇，很可以？对呀，很可以。真的是吃到合不拢嘴了，你们！这桌海鲜大餐真的就像是一整个晚上在大海里游泳一般，每样食材都吃得到最鲜甜的滋味，太海派的吃法了。吃完烤的，再来吃大火快炒的泰国虾。这个是胡椒嘛？对，咸酥的。OK， 我觉得台湾很有名哎。哎呀，而且在台北这样子一瓮差不多8到9只就要400-500。有啊，真的有哦。我先吃这个哦。很好，非常好。我觉得绝对会来到这里的人一定会吃2餐盘没有问题，因为他们会觉得。很新鲜，雕得好，不是很辣，也没有重口味。哇，对啊。哎，你们在这里做的生意真的不错哦。哦，谢谢。好辛苦哦，谢谢老板。它好烫哦，你要帮我剥吗？然后等下买剥。老板谢谢。老板，我们爱你哦。哦。原味也好吃，海
开心快乐的一个美食啊，还不错，很好哎，真的。还可以自己玩。对啊。每天加车从屏东送上最新鲜的泰国虾，以及急速冷冻的高级海鲜们，为的就是要给客人省轻的选择，每一口都是 Q 嫩弹牙的小鲜肉，真的好幸福啊！大推你来南投最幸福的选择。Hello，各位令粉，你们好，今天是大家期待已久的彩妆单元。紫薇，我们继续。学长，怎么可能每次都你赢？学长都在睡觉，而且大热天还包全身，跟你什么关系？想死啊！那么久又不接电话，现在可以讲电话。这种鬼话你也信？真的是跟你姐一样傻。你在直播上画歪眉毛，你看一样左手拿杯子啊！到底要喝什么？你快点决定嘛！你知道我喜欢少宇。废话，这都看得出来好不好？哎，手机怎么在我包包啊？阿邦那么爱捉弄我姐，哪有像你这种学弟一直欺负学姐的？学姐，你肩膀这么重。哪里？快把我弄掉！哎，我现在才知道喜欢一个人是这样。根本是看我。没有。再给你们喝。吃坏肚子，那很严重哎。